最近 Me Too 的运动在台湾各界讨论度拢真高，中华棒相馆都举办一场性别讲座，针对身躯的自主权、性别的刻板印象来讨论，希望宣导正确的性别观念。我们现在女生有话语权，所以我们可以决定要跟不要。除了宣导身体自主权，两人互相有意思，也无代表会当卡来手来。也阁有社会上常常出现对男女气质的传统印象，事实上气质天生自然，无应该受限制。很多人都会想说啊，长头毛的、穿裙的，然后改粉红色的，就是查某啊，然后短头毛的，然后看起来较大长的，迄就是查甫。其实咱生活旁边的很多朋友里面，嘛唔是每一个人生拢生甲拢同款。听课的民众嘛来分享生活中捌拄到的性别议题，经过老师的分享讨论，大家的想法嘛开始有改变。我曾经帮忙给我两个儿子，我说，假如你是第三性别的话，你先到脱头一下，好，我有一个心理准备就好啊。我感觉这点今仔日上课有讲到，确实是一开始我嘛感觉，我爸爸就是爱去上班，我妈妈就是爱当纯甲我顾。啊，原来这嘛是一个歧视啦。主办单位表示，台湾社会其实要有真侪所在需要落实性别平等，不管是家庭、工作场，甚至是外表、穿插，拢应该有更加开放的态度，尊重别人，做伙实现性别平等，创造优先的环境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